这个记号笔，记号笔这个可以一支一支算上去。它这里呢，这个方面呢有两个，一个就是说是记笔模式，一个是记章打记号模式。我们现在就说打记号是三张，这里可以改动，就说我们要打两张，打两张，两个号。我们启动的时候，启动的时候。